气候变化令香港暴雨更频繁，导致水浸和大量严重的山泥倾泻机会增加，减少碳排放有助减缓气候变化。中午行动，出街好心你记得悭电，熄咗个电掣，多啲蔬菜少啲肉，餐餐青菜米浪费，悭水花洒我装好方便，见化靓正，减低污染，日日活得低碳。想低碳生活，计算机网站计下你嘅碳排放啦。